法老王死亡。他的葬礼举办得很清楚，他的姓名不久之后也从他新建的纪念碑上删除。不久后，他曾经统治过的事实已经从大家的记忆中消失，他从历史上消失了3000年。他的姓名是图坦卡。法老王图坦卡门的故事，后来跟英国人霍华德·